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鱼吧。如果你觉得住在英国要交的入息税很贵，不要忘记其实苏格兰是和英国其他的地方有不同的税率的。如果住在苏格兰以外的地区，我们都惯了只是得三个 tax band 而已， basic rate、 higher rate 和 additional rate， 现在分别是 20%、 40% 和 45% 的税率。但其实在苏格兰他们是有五个 band 的。嚟緊2024年嘅税年，蘇格蘭政府會向高收入人士加税，而且 tax band 咧會由五個變成六個添。現時嘅 higher band 咧係交緊 42% 税，2024年開始咧就會一分為二，43,663磅至到75,000磅咧會繼續交翻之前嘅 42%， 但係75,001磅至到125,140磅咧，就會有一個新嘅税階叫做 Advanced Band， 要交 45% 嘅税。而原本嗰個 Top Band 咧，亦會由本身嘅 47% 加多一個 percent， 去到 48%。如果以喺 Advanced Band 嘅上限嚟計啦，嚟緊喺2024年，就算揾翻同之前嗰年一樣咁多錢咧，都要交多2,000多磅税俾政府，即係交多英國人每月平均收入嘅一個月人工左右。整体来讲，除了较低收入的人士之外，就算未交税之前，其实苏格兰人都是比英国其他地区的人交得更加多的税。如果是属于高收入人士，例如搵130,000磅一年，在苏格兰比起英国其他地区的人就要交多5,000多磅税。这两项加税的措施预计会带给苏格兰政府每年多8,200,000磅的收入。这个数字其实是比较少的，因为已经预计了有一些高收入的人士会用不同的方法去减少他们给的税，例如拒绝升职、工作少的时间，或者要求以股息代替收入等等。对受这个新税制的苏格兰人来说，之前还想着因为英国政府减 NI 所以可以交少些税，但是现在反而要交多了很多税。如果有听开我节目的朋友都会知道我是反对减 NI 的，因为其实 NI 才是真真正正一定要用在人民身上，减 NI 其实是令到人民得到的福利少了，这都算了。但是现在苏格兰政府又加回税，即是到头来苏格兰人交的税是多了，但是用在社会保障方面的钱反而就少了。如果之后新惠城政府宣布减税措施，咁苏格兰同整个英国其他地方嘅税率嘅差距咧就会更加大，尤其系对于一啲专业人士同埋高收入人士，留喺苏格兰嘅吸引力咧就大大降低啦。对于苏格兰嘅长远发展嚟讲，其实系不利嘅。随住英伦银行维持英镑嘅利率不变，虽然 Andrew Bailey 咧已经表示冇咁快可以减息。但银行就已经行先一步，很快咁样就减低了存款的利息了。根据 Money Facts 的统计，一年定期的平均年利率由上个月的 5.36% 跌到落去今个月的 5.13%， 一个月跌了 0.26%， 是按月来比较自2009年2月以来跌得最多的一个月。一年期的 Cash ISA 平均利率亦都由 5.2% 跌到落 4.99%， 即是已经跌穿了五厘息了。而且以现在的环境来看，银行如果减了息都很难会短期内加返上去。所以如果你是一些喜欢收息的人，见到有些银行还有高息的 offer 呢，就快点手了，因为随时你今日见到听日再去看已经没了。我相信今日呢一刻你仲攞到嘅 offer， 应该会比起你嚟緊两个月后攞到嘅会更加高。至于 Notice Deposit Account， 即係嗰啲攞钱之前要预先几十日通知银行嘅户口，佢哋嘅平均利率就跌到去 4.43 厘息。其实呢个息率呢，比起我喺 Crew 嘅 Current Account 同 iFast 嘅 Instant Access Account 呢，已经係相差好少。Crew 嘅 Current Account 呢都仲有 4.35 厘息，iFast 咧亦都有 4.25 厘，但系呢啲 account 咧系随时攞到钱。如果你对 iFast 户口有兴趣，经我放喺资讯栏嗰条 link 开户咧，就会有机会有5磅奖赏。详情可以睇翻资讯栏入边嘅描述。开户之前记得睇翻佢哋嘅 terms and condition， 确保系自己适合嘅先好开啊。今集就讲到呢度先，欢迎你 like 同 subscribe 小鱼巴嘅 channel， 我哋下集再见，拜拜。